你好，郭丽。哎，你好。我的问题先说，不是为什么声音这么闷啊？你戴耳机了吗？没有，我没有戴耳机，我是用的外放。你现在说吧。好，我的问题是，我是上个连线的，就是她说她的老公可能现在比较内耗什么之类的，我觉得我就是那种人，所以我的问题是我应该在我们的婚姻当中做什么样的改变，或者说我要不要去看心理医生这之类的，这是我的问题。然后我先再介绍一下我们的情况。我今年是33，然后我老婆是32，我跟她是从高三开始谈，然后一直从19年结婚到现在。我的收入大概是35个左右，她是1年大概8个左右。她的性格很好，她的原生家庭也很好，我的原生家庭也还 OK。我的 OK 是指的是我的父母都是正常的，但是我爸爸比较急躁，就是小时候他也经常批评我，所以我觉得我的问题，我的性格上的缺陷可能就是小时候我爸批评我的。但是从我读大学之后，我家里给了我很大的支持，然后但是我觉得我的性格还是有问题。然后比如说我们现在孩子差不多5、6个月吧，然后有时候比如孩子无缘无故哭的时候，我的耐心可能就没有那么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家的那个冰箱可能有点问题，然后我跟他说了，每次你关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下，一定要关好。就是我会总是在一些小事情上去纠结，我也知道这是我的问题，但是我想去解决，但是我不知道如何去解决，就这样。我给你讲个故事。您说。这国内有一个著名的心理学咨询师，可能是心理咨询师或者是心理学专家，然后他都已经岁数比较大了。然后呢，他曾经讲过一个问题，讲过一个故事，就是关于心理咨询的。他说呢，他在国外必修的时候，当时他们学校去了一个非常著名的大师，心理学的大师，在那做演讲。做完演讲之后说学生可以提问，他就向一个大师提问说，我脾气特别急躁，其实我不想这么急躁，我想对我老公好一点，对我男朋友好一点，但是我就是做不到。对。然后呢，这个大师说，只回他一句话，就是你只是知道而已，就是你知道你做错了，你知道你脾气急躁，你不想改。意思就是给他一句用英语说的，就说你只是知道而已，什么意思啊？就是你什么都知道，但是呢，你就是不想改。其实我觉得可能内心里面不想改，但是从我主观意识里面我是想改，因为我觉得这样不好。我可能跟同事跟客户他们都觉得我是一个情商很高，然后各方面细节都很好，但是在家庭层面就不是特别的好。然后包括上个他连线的时候他也讲嘛，他跟他的妈妈关系不是很好，我跟我妈妈也有这种情况。我跟我爸以前沟通的特别好，但是可能因为疫情生意上的一些问题，然后在疫情之后我跟我父亲之间沟通就没有那么多了。我们以前沟通的特别多，我什么事情都跟他去讲，然后我也想去改变，其实这是一个中心思想，我觉得。那你就去改变就是了。对，那我改变的话，我从哪方面去着手呢？包括在我跟我老婆你意识到的问题上着手啊。就是我不要去在乎那么多的细节，我不要去把那些无关紧要的事情拿出来讲，我先自己去说服自己，然后尽量的把耐心上面去训练，就这样子吧。对呀。同时还有一个问题，你也可以做你自己。比如说你也可以发火，你也可以怎么样，但是呢，你就必须要承受这一切的后果。我就经常和我这样对话，懂吗？就是这件事情我明明知道怎么做是对的，但是我就是要做错事，因为我很爽。那我就要告诉我自己，做了错事之后我就要承担这个后果，我也愿意承担。我能明白你的意思，就是每个人他都有自己的个性，你愿意为你的个性而去买单，但是你也享受你这个付出个性当时来的一个快感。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可能我觉得是个小问题吧，就是我觉得我老婆她可能天生是比较大条的，然后就是以前我总跟她去讲一些事情，但是她总是容易去忽略。我觉得这个问题还是我的问题，因为那些问题都是很小的问题，但是我如何去很好的去跟她沟通，让她意识到我很在意这些东西，同时我希望你知道我的在意是对我们俩之间的情感是有影响的。我觉得意思就是别沟通，因为那个有小事儿。好吧。还有一件事就是，如果你在这小事上
那个很在意的话，你就花钱找个保姆，你做的任何命令他都愿意做，这样不要让你老婆做，懂吗？行，好，我明白你的意思。很容易满足你，你挣那么多，去找一个保姆，1个月花8000，OK。好，行，我明白了。好，谢谢。普通的家庭总是把你的感情、精力、情绪消耗在一些小事上，发现了吗？比如说谁刷碗、谁扫地，为什么不能摆在这儿？你不如把这些时间都用在挣钱上，然后花钱找别人干，真的。特别是年收入夫妻年收入能达到50万的，你都不需要这些小事，完全不需要，千万别，好吧？一定要有消费意识啊！还有就是那天我还给我那个那天我老公让我儿子要把什么玩过的东西放在整理好自己的房间啊，给他说什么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我直接就特别难过，就是特别发火，就是很生气。我说你不要说这样的话，我说我从小到大不收拾屋子，你看我现在有人帮我收拾。什么叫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我妈天天拿这句话来说我，我就不扫，也不耽误现在我住，好吧？不要把你的精力是浪费在那些根本就不重要的事情上啊！什么每天都要洗袜子，每天都要洗内衣啊，每天这个东西摆在这儿，那你干嘛？你一生都消耗没了，你这8天洗的袜子能怎地？能怎地？啊？就是那种普通的那种家庭，那个父母那个唠叨呀，事事说你不对，事事让你按照他的意思做，笤帚放在这儿啊，牙膏怎么挤啊，这个地方漏水啊，这个卫生纸怎么扔到这儿？你总是被规训，总是被指责，总是战战兢兢，干什么呀？脏点咋地啊？今天我就不洗这袜子，穿了能咋地？是吧？别整这，你自己想想，你和你孩子说的所有话，是不是？你如果说10句话，其中有8句话在告诉他，你怎么这么干？你应该这么干，快点儿，别磨叽，好好吃饭，好好写字，作业写完了吗？你自己感觉你10句话里是不是8句是在干这个？你这样的语气，你这样的话，你怎么能会教出一个很好的孩子来？这干什么呀？这是要干嘛呀？这是要？天天就是挑毛病，除了挑毛病没别的事。对，小事不好，还指望做大事。我真的好讨厌这句话。做大事的人都不用做小事 ，OK？ 啊？人生它这个精力是有限的，时间是有限的。所有的小事都干了，精力都磨没了，还做什么大事儿？一直在那忙不迭的应付那些小事儿，还有时间去思考大事吗？做大事吗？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就是舒服就好。家庭一定要是个舒服的地方，是一个所有人都敢说话的地方，所有人都可以抒发自己情绪的地方。家里不能只有奴隶主和奴隶，所有人都是平等的、开心的、舒适的。好吧，我觉得这就是家，不要搞成奴隶主和奴隶，好吧？不知道你们怎么想，反正我是这么想，我自己是这么想的。你比如说有一件事哈，你比如说你儿子今天就想着把这本破小说看完，但是老师就给他补习了，让他抄10页纸。你是怎么想的？我想的是他应该看完这个小说，纸写不写无所谓，甚至我可以帮他写。为什么？因为我特别能理解此时此刻我想看完一本小说的这个心情，这一生都不可能再有。我沉迷于这个故事之中的这种心情，可能我再也不会有了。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难得的一种情绪，一种体验，一种精神。但是我抄这个10页纸呢，抄不抄有什么关系？抄这个10页纸对我未来有什么影响？对吧？但是很多妈妈的想法就是，你怎么没抄完这10页纸啊？看什么破小说啊？什么时候看不行？非要现在看？对，就是非要现在看，因为我此刻就沉浸在这个故事里。
然后过了这个时间，我可能就没这份激情了，这个很重要。那个纸什么时候抄不行？我不抄能咋地？所以很多妈妈，她其实就是为了满足自己的控制欲。你比如说，她做好饭了，她让你吃，哎，早上本来什么事都没有啊，她非要起来6点钟做饭，哎，她6点钟做完饭之后，她就叫所有家里来吃。他是为了让你吃饭舒服吗？不是，因为满足他。我6点钟就起来做了呀，我5点钟就起来做了。你们不吃，你们不尊重我。你困死了，你也得起来吃这个饭。他是为了你好吗？不，仅仅是为了满足他自己想让你们感恩的心，对不对？是吧？真的是够的。所以你等到孩子大了之后，他爱吃不吃，你自己吃，你自己做。他不吃，他12点起来，他自己做呗，大家都开心。2点钟起就2点钟做，反正今天没事儿。我觉得我之所以能养到今天，我觉得主要是因为我爸没时间管我。我爸每天白天，晚上做豆腐，我妈白天出去卖豆腐，我爸白天要补觉，没有人管，就是自己长大的，所有一切都是自己做。所以我很叛逆，然后很自由。很能为自己负责，很有闯劲儿。我可能就是这样，所以每当我看到有些家长的这些东西，我就觉得，我的天哪！你们要干嘛？你们要把孩子折磨成成为你的孩子，为什么这么痛苦啊？我记得非常清楚，我那时候上初中的时候，第二天要期中考试，我前天晚上看小说看到4点，第二天早上起来考试，我记得非常清楚。然后我考的也不是特别好，但是没有关系。我现在早已经忘记了那次考试，但是我仍然记得看一本小说看到4点钟的感觉，好吧，很棒这种感受，好吧。包括现在有时候我看书看到爽了之后，我可能看到1、2点钟，我第二天早上要去开庭了，就是那时候的那个精神的爽感，是吧？哎呀，希望大家都给孩子自由哈，给孩子自由啊！而且大家一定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生活经验，谢谢清风哈，我们的生活经验已经不适合现在这个时代了。发现一个问题吗？我们的生活经验已经不适合，就是未来孩子的世界不是按照我们曾经的成功标准来判断的。以后都是人工智能了，不用说你写字好就怎么着。对吧？不是说你考上大学就怎么着了，可能是更需要有更加坚强的、勇敢的、有创造力的人才了。那个东西不是你写字写得好就可以的。所以你在用你的经验来培养你的孩子的时候，滞后了20多年，你不觉得有滞后性吗？20多年啊，不是吗？刚刚有朋友说，以后老师告你状怎么办？老师为什么要告状？你觉得？是因为他自己，对不对？所以因为他想要成绩，他想要加工资，是吧？他想要名誉，那我为什么为了他的目的去批评我的孩子？他告状，他告他的，我只要知道他的目的就好了嘛。我表面上应付一下就完了嘛。我不会因为他然后去压榨我儿子的。他想要加工资，他想要名誉、荣誉，跟我有什么关系？跟我儿子什么关系啊？为了他怎么着，我就折磨我儿子，做一些他满意的事情，那是我儿子，不是他儿子，上火了简直啊！然后班级里的卫生没有搞好，所以班级扣分了，所以他年终奖没了，然后他告状，所以呢，我要批评我儿子，你怎么没把卫生搞好呢？我为什么批评我儿子？你要脑子思考问题啊，姐姐。你儿子没有集体荣誉感吗？没有，没有，没有，千万不要有！天哪！哎呀，我的老天爷，什么年代了？我的天哪！哎呀，我的天哪！都什么年代了？我的天哪！我40岁了，你还在拿我小时候
哎呀，我的老天爷啊！